post-Cold War era is over, and the competition is underway between the major powers to shape what comes next. 原本应该在今年二月公布的拜登国安战略，因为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延到今天，时间点就在中共召开二十大之前。总共48页的拜登国安战略，将中国列为美国最大的地缘政治挑战。接下来几年，美国的战略重点将在胜过中国、抑制俄罗斯以及恢复美国国内民主。The PRC's assertiveness at home and abroad is advancing an illiberal vision.Across economic, political, security, and technological realms in competition with the West. 美国国安战略指出，俄罗斯对欧洲区域安全秩序是立即持续的威胁，虽然是全球混乱及不稳定的源头，但不像中国具有经济、外交、军事和科技的跨领域能力，是唯一有意图并且有能力重塑国际秩序的竞争者。拜登的国安战略提到，维持台海和平稳定是美国长久利益，是区域及全球安全繁荣的关键，也是全球关切和注意的事情，重申美国的一中政策以及反对台海任何一方片面改变现状。在对台政策上，拜登的国安战略给中国再保证，同时也维持警告，表明不支持台湾独立，但会坚持在台湾关系法下的承诺，维持美国阻挡任何对台湾诉诸武力的能力。拜登国安战略延续川普政府的大国竞争和奥巴马政府的恢复美国国内民主及国际合作，尽管和中国激烈竞争，但在气候变迁和全球疫情上可以合作，主张欧洲盟友在印太地区扮演积极角色，包括支持自由航行和维持台海和平稳定，才是符合美国最佳利益。尽管中方官员一再指责美中竞争是新冷战思维，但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在对记者简报时强调，美国不寻求竞争演变成冲突或新冷战，也不希望竞争成为两大集团之间的对抗。 TVBS 新闻黄松浦倪家辉美国华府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